有人。白大爷回来了，冷不冷？回大妈，刚才你叫我回来啥事儿啊？我们刚才回来，在小区门口捡了1万块钱，找不到人，没有联系方式，这可咋办呀？啊，1万块钱呐，让我想想啊。你有胡景苗的电话吗？哎呦，对呀，我有胡景苗电话呀，我给他打电话。喂，胡景苗，那个什么，白大爷和回大妈借了1万块钱，你看看你帮忙找找失主呗。哎呀，胡景苗来了！胡景苗，随便坐啊，不要客气。胡景苗，这白大爷和回大妈今天回来的时候，在小区门口借了1万块钱。是呀，这位先生报警了。经过核实，钱是他丢的。既然找到失主了，我们也放心了。真是太感谢大爷大妈了，还是好人多。我相信别人捡到也会这么做。既然找到了，那就物归原主。又麻烦胡景苗一趟。大爷大妈，1万块钱我收下了，这里边的1000块钱你们留下。哎呀，不要那么客气，这都是小事儿嘛。哎呀呀呀，这位先生，这太多了。不多不多，也就是像大爷大妈这样的好人捡上了，还能找回来。这要是……行了行了行了，还是好人多。对呀，不能让好人心寒了。这份谢意我一定要表达的。既然都说到这份上了，就留着吧。那这钱我留着，改天买点猫粮去送给流浪猫。大爷，你真棒。